两个人再靠近一点，我们的主题是肆意张扬的爱，这现在火花完全没出来啊。程峰你躲什么呀？不是程峰你躲什么呀？程峰啊，不是，你们要感受爱的火热，两个人的眼神要彼此炙热呀，这完全没感觉呀。啊，再来。弟弟，现在是工作时间，你闹脾气也要分场合吧。哎，不是，这是谁啊？从哪儿冒出来的？工作人员呢？赶紧的！我男朋友，这是。不是，你怎么这么不专业啊？啊，工作还让男朋友出来，这时间本来就紧张，状态还一直找不对，还能不能拍了？不能拍拉倒。小孩子不懂事，您别生气，喝点水，先休息一下。你先回去。如果你现在不想给程程惹麻烦，你最好听他的。导演，不好意思，我女朋友在别人面前放不开，所以我过来帮她找一下状态，一会儿就好，马上。好，来，道具，等我。来了，放轻松。Strange name, amazing shows.